夏天到了，女生们也纷纷开始了自己的减肥大业。而说起减肥呢，塑身女王郑多燕不得不提，由她发明的这个减肥操几乎成了所有想瘦身的女生的葵花宝典。不过近日，这位神一般的女子却被拍到了体型严重发福，你让我们还怎么相信健身呢？犹记得当年跳着减肥操的郑多燕是这样的。但话锋一变，今日郑多燕出席活动却成了这样的，圆润了安全的大脸，粗壮的白白肉，撑到快把衣服撑破的游泳圈，都让小编有了一种肥八月郑多燕的既视感。说好的 S 型曲线呢？说好的马甲线呢？不过话说回来，郑多燕老师今年已经49岁了，发福长肉什么的也完全在情理之中嘛。可网友这般善意理解的同时，郑多燕不干了。9号，他在微博晒照反击，照片当中郑多燕和健身团队微笑合影，瞧着缩水不少的手臂以及纤细的身材，郑多燕底气大增，还一语双关，福气一直很好呢。而小编也相信，继减肥操之后，郑多燕老师胖瘦神自如的奇迹体型，又将成为女生们膜拜的新对象。不过，没有神奇基因的大家，还是老老实实放下手中的筷子，抬起腿运动起来吧。娱乐新天地，郑多燕又来拉仇恨了，别扭了。但话锋一变，今日郑多燕出席活动却成了这样的，圆润了安全的大脸，粗壮的白白肉，撑到快把衣服撑破的游泳圈，都让小编有了一种肥八月郑多燕的既视感。说好的 S 型曲线呢？说好的马甲线呢？不过话说回来，郑多燕老师今年已经49岁了，发福长肉什么的也完全在情理之中嘛。可网友这般善，这位神一般的女子却被拍到了体型严重发福，你让我们还怎么相信健身呢？犹记得当年跳着减肥操的郑多燕是这样的。夏天到了，女生们也纷纷开始了自己的减肥大业。而说起减肥呢，塑身女王郑多燕不得不提，由她发明的这个减肥操几乎成了所有想瘦身的女生的葵花宝典。不过近日，以理解的同时，郑多燕不干了。9号，她在微博晒照反击，照片当中郑多燕和健身团队微笑合影，瞧着缩水不少的手臂以及纤细的身材。